破坏关系。家人们，欢迎回到我的恶搞视频。那么在上一期视频呢，这个点赞啊什么的，小心心什么的，很快的就是涨到了很快啊。这句话说的好像跟没说一样啊。那么既然大家这么喜欢我看我的视频的话呢，我这次肯定要加速更新嘛，对不对？上一次那个视频呢，我觉得非常有意思啊，因为强制执行玩家啊去说话或者去干一些事情的话呢，还有笑点啊，所以说应观众要求，这一次我们再录一期这种视频啊。那么视频开始之前，给大家解释一下这个指令什么意思啊？就是 SUDO， 就是强制执行。比如哎，这个玩家，然后 C 的话呢，就是说强制这个玩家啊去说一句话，比如说 PVP， 把 C 去掉的话呢，就是执行玩家啊去输入 PVP 的这个指令啊，强制玩家输入指令。那么其实还有很多恶搞的方式啊，那么如果说你想看还有什么恶搞的话呢，可以在视频底下留言，我每一视频啊都会看的。那么每一次恶搞的话呢，我都会补偿这些玩家啊相对应东西啊，所以大家都不用担心啊，玩家们还是很开心的，因为他们都想上电视嘛，对不对？哎，电视是谁？我是谁？不到我兄弟，差不多就行了。家人们，这里有三个好兄弟啊！家人们，看到没有？哎呦，我再想想啊，咱们该怎么去给他互动了？互动这一方面啊，还是我比较在行，对不对？你能不能拿岩浆烧死我？我好累。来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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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吧！啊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完了，被发现了！我应该说啊，哦，不对，不是迷你，是旧梦。继续烧我，在这个时期。好啊，没问题啊。不要。Why are you bullying me? Why are you running? Why are you running? 家人们不行了，笑死了！干嘛？过来啊！哎呀，他跑了！家人们看到没有？我又来了！正义不要了！听你那么说，很有。他搭了个台子，然后要烧他。有能耐你就弄死我！你玩不起。小垃圾，没有实力呀、啊！你都不敢跟我正面对抗，你玩个屁！你还来吗？怎么来了？溜了！给个机会吧！你再望下这风景，等一个时机，就是现在！想跑门都没有 ！Surprise, motherfucker！ 还在烧！我的天，家人们，这个人是真的听话啊！这个人，哎，错了错。大哥不必。哎，你这怎么做的呀？你这个做的都不对，还这个还要我教你？哎呀，这么简单，一看就是不对不对，哎，错了。这样就行了啊，这样就行了。让我看看。哎哎，走开！吓我一跳！你要吓唬我是吧？快，这个，快点！那我就不客气了啊！我真的崩溃了，死了！我的天，真的急死了，家人们，我感觉我好罪过。哎，我们啊，给他们一点奖励啊，毕竟不能白白饿了他们，对不对？哎，来，你来，哎，感谢李部的老板，谢谢。